今天来继续训练这只七彩文鸟。通过前期的训练，然后我们给这个鸟做这个脱米。那我们今天，来做最后一步。最后一步就是让上手，给一个指头让它上来。这个做出笼的训练的一个准备啊。用这个鸟，让它学会这个，给一个手，它就能上来吃食儿。来，好，下去，来，上，嘿嘿，好。笼养鸟这个训练，真的就是太考验你的耐心了。这个东西真的有的时候，其实我觉得你像这个鸟，我训练这么长时间，在我心里来说，真的没多大意义啊。它只有在饿的时候来找你，那稍微吃的半饱一点儿，它都不找你了。那这个都是它的这种弊端。所以就是，如果想好好养一个鸟，收养鸟的话，你就从小来养，从小把这个鸟，给它养大，让它去跟它从小这么接触让那个鸟就是从真正意义上来说不怕你你像这个训练的话，它都是鸟为食亡，它就是为了这口吃的它来找你，没吃的，它压根儿不会理你的好，那今天这个训练就到这里。